Hello， 我是王暖，我现在的位置是杭州，在杭州待了快1个月了，在妈妈这边健身减肥，虽然效果不明显，但是还瘦了一点点。那么我现在是要飞成都了，大家看一下我背了一些什么东西，一个超级大的包装满了，也不知道背了些啥，还有一把吉他，还有茶叶。来的时候明明没有这么多东西，走的时候怎么跟搬家一样的呀？我现在是在等车啊，用高德地图打车好慢哦，20分钟了，司机还没有到。我是10点20分钟的飞机起飞，那么现在都已经快9点钟了，到机场的话还有40多分钟，来不来得及嘞？到达机场了，2021年，现在在候车，这都是免费的，免费的面，不吃白不吃是吧？其实平时我都不能吃这些零食的，但是今天坐飞机嘛，机上没有飞机餐，然后这又是免费的，泡了个面，不吃白不吃。你们说平时不吃的东西，为什么在飞机上、火车上就吃的格外香呢？其实不应该吃零食的哈。还有1个小时登机了，再等等。现在是10点20分，已经登机了。刚刚那个包好重啊，我没有办理托运，大概是2点半左右到达成都。要飞2个多小时，接近3个小时。睡醒了，从飞机起飞就一直在睡，睡了2个半小时。现在小姐姐把那个窗户打开，然后我醒了，看一下外面的风景。失物招领，我下飞机的时候忘记把茶叶拿了，给我表哥带的。我到成都了，然后我下飞机的时候就拿了我的吉他跟包，然后1盒茶叶忘记拿了，然后现在在打电话问一下去哪里取。他我说马大哈，说走就走。1盒茶叶等了快1个小时才拿到，马大哈的我。Welcome go to 成都，成都今天28度。我还穿着我的大头皮鞋，穿着大头皮鞋，想起了我的爷爷。好热呀，超级热，带毛的还是。这就是大城市，好堵啊，好多车。到成都了，好堵啊！哎，师傅，你慢点，离这个车远一点。你要离这个车远一点，这个车好像有点贵。到了成都，来一套我们南充的锅盔凉粉，1套不够，再来1套3丝的。这是第2套，我跟大家讲一下哈，别再提减肥了哈，我都不好意思说了，咱们以后别说减肥的事情了好吗？回到老家，美食不断，咋减啊？好香哦！吃完烤肉回到宾馆了，你们有没有发现我这2天的温暖又膨胀了，脸又圆了？哎，不说了，这是我在春熙路附近住的一个民宿，有1个沙发，1张床，123一晚上。这2天我会在成都玩啊，然后就回四川南充，回我老家去了。我会在成都待2天，玩2天，然后就回南充。接下来的计划就是去西藏，但是家里面还有一些事情没有处理掉，所以说等回家先处理一些事情，然后再往西藏走。期待我接下来的摩旅吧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